是初试，孩子有点干咳，所以不放心，现在带他去我们这边诊所看一下。今年的街上跟往年都比起来都比较冷清，大家都是躲在家里，基本上都没出来，没什么事都没出来，所以街上都比较冷清。今天是孩子有点咳，没办法，我们只好戴着口罩出来了。还好这里有一家开门，现在叫孩子进去看一下。有点干咳，好像。你保证了完不肥嘅肥烧生仔。不是医用的生仔，弟弟。我哋人在医用。你这个医用的可以。冇得攞你啊。就咳嗽，其他呢？打喷嚏，他好像有鼻炎。还有呢？没有。流鼻涕吗？有。鼻子塞吗？塞。喉咙有一点点红，痛不痛？不痛。咳嗽没痰啊？没痰。药不会过敏哈？不会。几天了？很久了。昨天前天，好像是前天啊，前天就开始咳，前天就有一点点咳。不是，就那个。昨天前天。那个跟那我小宝吃饭之前的。感冒清热颗粒有一点点。感冒清热颗粒的。感冒清热颗粒也没强了。那时候那时候身体啊。那有5、6天喽，5、6天就有一点点咳了是吧？我2仔好啊。有没有好？他鼻炎进来了就敲中这个也会啊，他这个阴影鼻炎敲中起来，这个也会敲中的。对啊，就给鼻炎进来了，好像5、2周去的。他鼻阴影。鼻炎引起的哈。我们已经从那个诊所看完出来了，孩子没事，终于心放下来了。他说是鼻炎引起的，引起喉咙发炎起来，有点咳嗽，所以现在他医生开点药来吃一下看。在这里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尽量不要出门，不要到人口密集的地方，少出去聚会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。